大家好，我是魔法创作室，欢迎大家收看我的视频。在现代家庭生活中，电池的使用可谓无处不在，从电视机、空调的遥控器，到孩子们喜爱的玩具，都离不开电池的支持。然而，当电池的电量耗尽时，许多人往往会不假思索地将其丢弃。但实际上，这种做法不仅造成了资源的浪费，还可能对环境产生不良影响。今天我们就来学习一些关于废旧电池的小知识，让它们在看似没电之后，还能发挥出意想不到的作用。电池的尺寸和型号有多种选择，但无论是哪种电池，在电量耗尽时，通常仍会剩下一些剩余电量。例如，当遥控器中的电池显示没电时，我们可以稍微动一下电池，然后再将其放回遥控器中使用。这种方法可以帮助我们将剩余的电量有效利用。由于电视遥控器的电量消耗较少，因此之前用过的电池在被放回遥控器后，仍然能够提供一定的电力，从而实现资源的再利用。当一些电池没电时，我们可以将其取出。首先准备一个不漏水的杯子，将没电的电池放入杯中。如果这种类型的电池表面通常会明显出现质变，可能会有液体渗出，这种电池已经不能再使用，容易导致漏电的情况发生。接下来加入1大勺食盐，然后倒入烧开的水，注意不要将水倒得太满，保持在8分满的位置。然后使用一次性筷子从左往右搅拌，确保食盐和电池充分混合。这个搅拌过程需要持续一段时间，以便让电池和盐水溶液充分融合。经过这个过程，水溶液就会转变为电解质溶液，而我们的电池主要是分为正负两极。在我们不断搅拌的过程中，电解质溶液则增强了电池内部的离子传导，而电池的工作原理基于氧化反原反应，正负极材料在电解质溶液中发生电子的转移，而食盐原溶液改善了离子的传导环境，从而使电池内部的化学反应能够更有效地进行，最终产生一定的电能，让它静置20分钟的时间。这个时候，看到杯子里面的水似乎变了一点颜色，纸巾将上面的水分擦干，一定要完全擦干哦，不能留一点点水渍在上面的。擦好试试。怎么样？非常简单的一个方法，却非常的神奇。那么电池在生活中还有其他的妙用呢？妙用1：家里的剪刀用久了，总会变得钝，不再锋利。剪布、剪食材都很费劲，甚至连剪纸巾都觉得困难，自己又不会磨剪刀，花钱请师傅磨刀，倒不如直接买把新的。虽然舍不得扔掉，但其实有一个更好的解决办法。用剪刀剪废旧电池，具体方法很简单，我们可以将电池放在剪刀的中间，然后一边转动电池，一边用力按压剪刀，磨几分钟就能见效。在这个过程中，还要左右移动电池的位置，避免在同一处磨损，这样磨出来的剪刀会变得非常锋利，效果相当不错，大家可以试试。剪刀磨好了之后，我们用来剪一下纸巾，来试试看效果怎么样。现在打磨过的剪刀，剪东西的时候就快了很多，也不会钝的剪都剪不动了。如果你家里的剪刀也钝了，剪东西不好剪，就可以用这个方法来打磨一下，方法非常实用。妙用2：防止购物袋勒手。购物袋是我们日常生活中经常使用的物品，但有些购物袋的手柄太细，提着重物时很容易勒手，让人感觉不舒服。这时废旧电池就能解决这个问题，只需将废旧电池放在购物袋的手柄上，就可以增加购物袋的受力面积，分散压力，避免手部不适，让购物变得更加轻松。妙用3：去除静电。在秋冬季节，由于天气干燥，静电现象时常发生，
比如穿脱毛衣时，或者用手触碰门把手时，一不小心就会被静电电到。虽然静电对人体一般不会造成严重伤害，但突然被电一下还是很不舒服。其实利用废弃的旧电池就可以去除静电，方法很简单，拿一个旧电池，在容易产生静电的衣服、门把手上或者其他地方，用电池在表面摩擦一下，就可以将静电消除。这是因为电池的正负极能与机具的静电短路，二者相互抵消，从而达到消除静电的效果。这样我们在用手去触摸时，就不用担心被静电电到了。妙用4，其实电池也是可以代替触屏笔使用的。随着智能手机的普及，它已经成为我们生活中不可或缺的一部分，就连上了年纪的老人也喜欢使用。有些老人会使用触屏笔来操作手机，但一支好一点的触屏笔也是一笔开销。其实我们不用花这个冤枉钱，废旧电池就可以代替触屏笔，用废旧电池操作手机，和手指一样灵活好用。特别是在冬天戴着厚重手套的时候，再也不用一会儿戴手套，一会儿脱手套了。出门时，随时将废旧电池装在衣服口袋里，方便拿取使用，非常实用。此外，当我们需要更换电池，而抽屉里又有很多电池，不知道哪个有电时，我们可以采用一种快速判断电池电量的方法，将电池正极朝上，负极朝下，垂直扔在坚硬的平面上，距离平面2到3厘米即可。如果电池无反弹且容易站立，说明电池是有电的；如果电池有反弹且难以站立，并发出清脆的声音，则说明电池已经没电了。而且电池反弹的越高，电量越低。需要注意的是，这个方法只适用于不能充电的碱性电池。以上就是废旧电池的多种用途和相关小知识。废旧电池再次利用的方法其实很简单，既能节约资源，又能为生活带来便利。但如果电池真的完全用完，没有利用价值了，在丢弃的时候，我们一定要进行垃圾分类，将其丢在有害垃圾桶里。因为废旧电池中含有有害物质，如果随便丢弃，会对土壤造成污染，进而污染水体，最终通过食物链影响到我们人类自身。所以，平时废弃的电池绝对不可以乱扔，要遵循垃圾分类的原则，共同为保护环境贡献一份力量。好啦，今天的视频内容呢就分享完了。喜欢我的视频的朋友们，记得点赞、转发、分享哦。希望可以帮助到更多的朋友，或许你有更多更实用的小技巧，欢迎评论区留言分享哦。点击我的视频头像，还可以观看更多的生活技巧。每天呢都会分享不同的精彩视频，别忘了关注我哟。感谢您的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了。